运人挤人，一家老小处于密闭空间和疲劳状态，冬季病毒细菌也猖狂，很容易使呼吸道感染从单一的病毒攻击演变为复杂的混合感染战场。今天一个视频教大家识别呼吸道感染或者混合感染信号及应对策略。先说孩子，儿童免疫系统活跃但经验不足，容易发生病原体接力或共舞，比如病毒接力非典型病原体，孩子前期突发高热、全身酸痛、流涕，后面热退或减轻后，咳嗽不止反而剧烈加重，呈刺激性干咳，夜间尤其明显，这是需要高度怀疑肺炎支原体等非典型病原体接棒。当然也有混合感染齐发的情况，多表现为持续高热不退，咳嗽声音深沉或有痰，精神萎靡，呼吸增快，多提示病毒合并细菌感染或肺炎支原体合并细菌感染，听诊肺部可能出现固定失落音。再来说成人，大人总觉得自己平时身体不错，容易忽视病情演变，将混合感染误认为普通感冒病程长，比如初期咽痛、乏力、低热，典型病毒上呼吸道感染症状，3到5天后症状出现2次高峰，再次发热或热度升高，咳出大量黄浓痰或绿痰，可能还伴有胸痛，这强烈提示激发了细菌混合感染。最后说老年人一定要警惕沉默的肺炎，老年人免疫力低下，机体反应就差一些，感染症状常不典型，得了肺炎可能都不出现发热，极易被忽略，直到出现重症，表现为初期可能只有轻微咳嗽，咳痰不多，食欲变差，很快就出现精神萎靡、嗜睡、食欲锐减、行走不稳，或者原有慢阻肺疾病、心力衰竭突然恶化，气喘明显加重。那一旦怀疑出现了呼吸道感染或者混合感染怎么办呢？肯定是尽量先明确诊断，治疗随后，特别是混合感染病原体复杂，仅凭症状一般无法精确判断，需要去医院进行血常规、C 反应蛋白、胸片或肺部 CT， 有条件加上呼吸道病原体核酸检测等确诊。诊断明确了，下一步就是治疗。确诊了流感，应尽量在黄金48小时内使用奥司他韦等抗病毒药物，而抗菌药物是否用什么，必须基于对可能病原体的判断。当检测提示或医生高度怀疑肺炎支原体、肺炎衣原体感染时，阿奇霉素是经典的一线选择之一，它能有效抑制这些无细胞壁的病原体。在病毒加支原体或支原体加细菌的混合感染中，如果支原体是主要病原之一，阿奇霉素也是核心治疗之一。要注意，阿奇霉素对普通病毒感冒、多数典型细菌感染无效。如果考虑是肺炎链球菌、流感嗜约杆菌、卡塔莫拉菌等细菌感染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使用阿奇霉素或者1、2代头孢类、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等抗生素。如果考虑肺炎诊断成立，那在医生指导下可能需要静脉应用抗菌药物，甚至住院治疗。患病期间我们要充分休息，加强营养，保证水分摄入。对超过38.5摄氏度的发热，可以使用布洛芬或者对乙酰氨基酚退热缓解不适。咳嗽根据是干咳还是有痰的湿咳，患者咳嗽能力等酌情选用药物。具体可以去看我的这个视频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任何年龄出现呼吸困难、口唇发干、胸痛剧烈，儿童出现精神萎靡、抽搐、无法进食饮水，老人出现意识模糊、不进食、尿量明显减少、站立不稳等情况，都是重症的预警，一定要赶紧去医院。我是呼吸科李医生，恶不适请加交诊呐。